宣统那年的风吹着那串红玉米，它就在屋檐下挂着，好像整个北方的忧郁都挂在那儿，又似一些逃学的下午，雪使思树先生的戒尺冷了，表姐的驴儿就拴在桑树下面，又似唢呐吹起，道士们喃喃着，祖父的亡灵到京城去还没有回来，又似叫哥哥的胡轮儿藏在棉袍里，一点点凄凉，一点点温暖，以及铜环滚过缸子便哭了。就是那种红玉米挂着久久的在屋檐底下，宣统那年的风吹着，你们永不懂得那样的红玉米，它挂在那儿的姿态和它的颜色，我的南方出生的女儿也不懂得，范尔哈伦也不懂得。又似现在我已老迈，在记忆的屋檐下，红玉米挂着，1958年的风吹着。红玉米挂着。盐。二妈妈压根儿也没见过退斯托耶夫斯基。春天她只叫着一句话，盐呀盐呀，给我一把盐呀。天使们就在榆树上歌唱，那年豌豆差不多完全没有开花。盐务大臣的骆队在700里以外的海没走着，二妈妈的芒筒里一束皂草也没有过，她只叫着一句话，盐呀盐呀，给我一把盐呀。天使们喜笑着把雪摇给她。1911年，党人们到了武昌，而二妈妈却从吊在榆树上的裹脚带上走进了野狗的呼吸中，秃鹫的翅膀里，而且很多声音伤势在风中，盐呀盐呀，给我一把盐呀。那年豌豆差不多完全开了白花，退斯托耶夫斯基压根儿也没见过二妈妈。上香，那纯粹是另一种玫瑰自火焰中诞生，在荞麦田里他们遇见最大的会战，而他的一条腿诀别于1943年。他曾听到过历史和笑，什么是不朽呢？咳嗽药、刮脸刀、上月房租，如此等等。而在妻的、缝纫机的零星战斗下，他觉得唯一能俘虏他的便是太阳。